原本位于关岛西方海面的热带性低气压，已于6月20日20时发展为轻度台风米克拉，中心位置在关岛西方670公里，也就是鹅銮鼻东南东方2070公里的地方，以每小时19转22公里的速度向西北西进行，7级风暴风半径100公里。预测21日20时的中心位置会在鹅銮鼻东南东方1610公里处。在菲律宾东方海面航行及作业船只应特别注意。根据气象署早上的预报资料显示，米克拉未来120小时暴风对台湾各主要城市及离岛的侵袭几率，本岛都超过20%，双北、基隆、宜兰为27%至28%。花莲31%，台东30%，离岛地区的绿岛和兰屿为34%和36%。台风未来的动向及影响程度正密切注意中。新头条新闻综合报道。